不要听到清早七点半的闹钟，我不要天天都出发的那么匆匆，舍不得我的抱着小熊还有完整的恐龙，云里雾里的歌声我都听不懂，能不能让我在床上再酝酿十分钟，让我把声音朦胧都赶走一无踪，让我闭上眼睛再做一个梦，我里的清晨没有闹钟，却有我的天空。没完了是吧？这一天天的就知道扔东西。我要你管，你出去，出去。吃完了，我先回去换衣服，上学去了。好，你慢点啊。儿子，你不喜欢吃这些，妈重新给你做别的。妈，你和妹妹不要再这么辛苦了，也不要花钱治我的病了，放弃我吧。我每天这么努力的锻炼身体，就是希望能把骨髓移植给你，可是你老是说要放弃。你知不知道你放弃了，我在这个世界上我就再也没有哥哥了。比你把车卖了，估计就差不多了。Dream a little dream， 做一个小小的美。